叫你抬上去钓鱼了，打那个八的鱼。你要钓鱼啊，小的要鱼，不要要乌鱼。好，下来啊。好，你来一等呀。好，你中奖了呢。好，肯定是这样了。你光是把它转的嘛。哎，小姑娘，哎呦，你头，哎呦，你那鸭蛋。你那个没事，螃蟹看不见。 那不能，哎，毛豆给你压个人，最起码吃了一米。没得一米。快点叫超啊！没得，没得。等等等等，再往上，再往上。来，一二三。喂喂，王生。喂喂，王生。你放心吧。喂喂，王生。你放心吧。嗯，那是对啊。成功。 鸡蛋，抓的是。哈哈哈哈哈！抓的是抓，抓的是鸡蛋，你怎么打那个？哦，你抓有那个抓的，抓住了，你打的时候不是抓住了。压起来，没得放过来。抓呢？抓住了，抓住了，抓住了，抓住了。还有开两根呐。那要。放假也都来抓鱼哦，可开心了。回去了，过生日了。 他那不愿意回去了。那条牛，姐姐跟乌龟在那里，哎呀，烦得可尽兴。你娃怎么了？两勺啊！哎呦，这么多啊！哇，今晚上可以拿去煮汤喝了啊！哦，这里还多啊！哎呦，真棒！嗯。 你抓到好多，你抓到好多啦！慢点，不要搞湿衣服吧啊！这个小牛，放假你们就可以玩水，就开心了哦。开心吗？你们？在那抽一下裤子喽。优酷开不开心回来抓鱼？优酷，开心吗？回来抓鱼。嗯。大胖子在这里弄水管。 那水一下子抽了，好快了嘛！我有吗？鱼，我看一下。哦，抓到鱼了。那里面啊，不好拿，小鱼不要往。哇，这么多的啊！小鱼不要等我们拿回去养着啊。 嗯，在这里抓啊！叫表哥，不要叫小表弟，不礼貌。没有，是的哦。大的、小的、老的都叫你小表弟。<笑>小表弟，叫的那么顺口。哎，抓好多鱼！哈哈，这个牛。 哇，这里好多！有吗？这里那么大，你看我那在这。哎，一条鱼，好多鱼来啦！在哪里？哎呦，这里好多！好多鱼来啦！哦呦，这里好多！哦呦，看到没有？好多鱼，兄弟。那这个大贝壳，我记得有一只它。那个啥大贝壳？大贝壳你要吗？公的不要。公的不要啊？小月，你不跟他们一起抓鱼啊？ 哎呦，我这里有一条大大的，哎呦，哎，哇，这里有两条小小的，哇，有吗姐？有，好多鱼，这水浑浑的，这里呀，这里呀，这里呀，这水浑浑的，你这个抓不到了，姐姐，你们数这个坝还有鱼哦，哎呦。 把那个坝口开啦，把那个坝口开啦！这里还有姐，姐姐这里呀，因为我又捕捉到一个鱼。快点放了这个桶里面。哇，这里有一条小小的，龙门。姐姐还有姐姐，这里姐姐，这里呀，这里呀。水活活，根本就看不见。根本都看不见啊！开那个坝口去让那些鱼跑出来，快点，不要好抓。 猪妹妹看那个坝头是，这里还有这么多，好多啊！好多啊！啊！
哎，让那水流，鱼就跟着爬出来。我不想开。快点，它会跟水来的，快点哦，抓了不？哇，有鱼！抓到了胖溜鱼。你看那鱼马上出来了，你看。哎呦，你看，哇，全部跑上来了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哎呦，全部跑上来！哟，快点抓，快点抓！有一条鱼，在这里。哎，你看乐乐，你看那么多鱼爬上去，你看到没有？你看这里搞饭。哎呀，我来，爸爸。你看这里都不是鱼了，虾岛，虾岛这里全部是鱼呀，一个鸟仔。哇，有鱼，好啊！不是有一个吗？哇，哎呦，这么多哦！哇，这鱼都跑下来了，哎呦！还有鱼吗？又得一个鱼啊！我想把阿哥拿走啊！你看这里还有一个，哎呦，你这么厉害！拿通过来。你这里还有。你瞅你爸都喜欢玩鱼。我再去那边孵一下看啊，我在这里孵得的。我抛在搞抽呢，我抛在搞抽呢。抓鱼，抓鱼，抓鱼，抓鱼！快点啦，快点抓啊！谁抓了？谁抓了？到了，后面到了。抓鱼啊！哇，好多！有没有？有没有弟弟？哎呀，你们不要这样嘛！不要这样嘛！阿妹，阿妹，阿妹，阿妹！乐乐都没捡到的呢。我一放，我一放。要！二哥衣服都刮烂了，二哥。哇，有鱼！你有，你过来先，你过来这边去，等一下东西交给你，过来过来。来拿东西装。乐乐呢？给那表叔装啊，乐。跟乐乐来通了没啊？啊，你今天你录个冷家，老家已经整崩了了，都没上了，崩都没上了。爸爸，啊，爸爸抓着大的了，哎，又不见了。好了，好了好了乐乐在你后面，脚后面，在你屁股后面。你看你，你快，大哥，你快，我快点，我会水摸鱼，然后你快我，哎，你快，我的年关，你说没，我认领，哎呦，又有，哎呦，后面又跑，哎呦，做啥子这样？哎呀，你这个老小子，我都叫你老弄来的。哎，你帮我来，你来堵啊，哎呀，没车。老外，摸着这蒙屁股，我那个没卡死啊！哎，人家那两样都让你搞了没？看，现在冲下来，放脚打开。我给他打的呀！哇，打开我们这，小弟拿着风了，风了。都是亮货。哎，没关，好亮的不？哎，没关，斑鱼呢，鲤鱼。能不能拍一下这个？那个的，这个的忘记了。哦，还有螺丝吗？螺丝，鸭脚螺丝包的不？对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对啊，不错不错。都蛮多的啦。狗年那么多，我们要狗年三百。你看我乐乐这里得那么多，我乐乐哦。这里这一个你玩蛮久了。哎，跑了一几天，跑了跑了。